哇，这娃是个肥肠，赤手牛肉，好大的那娃个，有一划线，有点那种司法走点的感觉了。这蜗牛就是这个店的老板，听说他是专门拿点米来喂喂的，比较有情调。他这个店了嘛，招牌你看压那么细，好找，还是让门口这蜗牛也得好找一晓得，都褪色了，都压看不见。你说他加牛肉、白肠、面条好吃，还小过米线、卤面，然看地方也是很有意思。他那名字林家小吃，我们蘸的是个椒面条嘛，可是有肥肠牛肉，要的蘸一碗肥肠牛肉的面，牛肉加肥肠，肥肠加牛肉都行。加了毛了嘛？21好呢。代餐牛肉是多少钱？要的。没看那个米是你摆的那边的，就是你的。你还是有情调嘛，老板。摘了你这个店买烤牛一划线的，开了多久了呀？有人家好吃，我们全带过来尝一尝。我们做指雕了嘛？你看他指雕好做嘛，花了五肉了来做的这个肉面条，他真的是有情调。他这大盘花，还以为来到花鸟市场，太有生活范围了。有小鸟鸭的，小蜗牛的小哟，野鸭的花鸟一虫啊，小鸭特别是贴的胡子，涂料在面前摆个镜子是这么说。哇，这娃是个肥肠，赤手牛肉，好大的那娃个，边放佐料还边唱完一下，有一划线，感觉心情特别放松，有点那种司法走点的感觉。离国的傻瓜，你可是说过？这碗面你太过分了，耗子多了拔不开哦。是一个人，是同一个人，嘎。好，把我离过就行了，嘎。唯一的遗憾就是塑料碗转得嘴，那已经差不多了。太香了，主要是太香了。玩这个啦，看来你是我最小的粉丝了嘛，嘎。让虎肥肠这种味道差得值，得很了，是大头牛肉吧？蘸着加酒，肥肠吧，蘸一个。糯叽叽呢还有点脆劲，但这种不烧过那种碴子那些，碴子了嘛我最怕沾咸的，这个倒是不咸，有点爽。唯一一下就是面条好像还是这种粗溜，我觉得口感可能会更好，也还不错，而且量超级足。牛肉嘛真的发贵了，咋个能大坨的那么多坨？当然它牛肉面卖的也贵了，但是这是超值嘛，6块钱的碴子，对呀也是超级合人。你看嘛，吃着又捞着一口，这个咋个解释啊？可是真的，我的心确实。这边味道反正就是老昆明做点送味道，他们绝对是在绕它了，对骨头干。而且最难得的是，既有牛肉又有肥肠，只有汉族那这个东西。汉族整牛肉了嘛，一般很整不好。我就要这个牛肉再来回，红烧的味道相当浓，而且炖得很好。这么讲究的环境里吃一碗牛肉肥肠，简直是享受。大清早那种牛肉面打开饭时，听到的鸟叫，看到小鸟啄的点米。看此情此景，有点在湖南花叶上吃牛肉肥肠面的感觉。我平时拍的你个喜欢吃？口水流，看到口水流嘎。我看你平时也这么吃的嘎。你多大了？那你怕就是我最喜欢的粉丝了。哎，观众打个招呼。好了。哦，吃碗面条并不是好不好吃的问题了，吃了是有点治愈了嘎。那么实在的一碗肥肠牛肉面，就好像坐在那么优雅的小环境里面，但是呢又非常的接地气。我们小区道底县的一个脆面，这个老板让他懂生活会生活，做出来这碗面条也确实非常的用心。你来吃一碗，你就会有感觉了，特别打动人嘎，强烈推荐给大家。这就是在滇池拐进来福河畔，看见他店门口有张鸟小球在那里煮米了嘛，特别温馨的一个地方，是的让人非常舒服啊，开心的早上。好，那就。